垃圾桶都跑来了。民众拍下巴黎左岸的垃圾桶被狂风一路吹了好几百公尺，大浪一波接着一波拍打上岸，狂风豪雨也为淡水带来灾情。公园泥水不断涌入社区大厅，路旁的机车骑士也被吹得东倒西歪。淡水下午突然出现狂风暴雨，沙仑路上的机车倒成一片，可见当时风势之大。31号北台湾鱼弹狂炸，上午一波，下午又接一波，而且风雨越来越强劲。气象署针对基隆北海岸、台北市、新北市、桃园市、新竹县、新竹市、苗栗县发布大雨特报，另外也针对台北市的外双溪发布防灾警告。今天是锋面接近，明天锋面通过。锋面通过之后，白天的时候就是雨势还是比较明显，像台湾的。中部以北啊，东北部地区明显雨势白天的时候还是比较明显，不过到晚上之后呢，由于锋面通过，所以雨势将会趋缓的，也是蛮快速的。而这波大雨预计将持续到周一的上半天，中部以北及东北部地区也有局部短暂阵雨和雷雨，南部、东部及东南部地区也有局部短暂阵雨。周二开始，各地天气多云到晴，仅有东部及东南部地区有零星短暂阵雨。不过到了周四，锋面接近北部海面，北部东半部地区及中部山区有局部短暂阵雨，民众外出一定要记得携带雨具，避免凌晨落汤鸡。民新闻综合报道。